你不知道的中国各省市之最，中国发展最快和最富，广东，中国面积最大，新疆，中国经济最均衡，江苏，中国平均身高最高，山东，中国最能吃辣，湖南，中国最适合旅游，云南，中国名茶最多，安徽，中国历史上建立政权最多，陕西，中国最奇幻的城市，重庆，中国古代帝王都，河南，中国重点文物最多，河北，中国唯一齐聚56个民族，北京，中国淡水湖最多，湖北，中国煤资源最丰富，山西，中国最绿的省，福建，中国水力发电最丰富，贵州，中国相声之乡，天津，拥有世界文化遗产最多，四川，中国第一个皇帝诞生地，甘肃，中国军工最强，辽宁，中国最北和最东，黑龙江，中国最神奇的土地，西藏，中国喀斯特地貌最多，广西，中国最南端的省，海南，中国铜矿资源最多，江西，中国有亩盐储量最多，吉林，中国最大的工业基地，上海，中国县级经济最强，浙江，